云南的不能吃，来，我跟你一起吃。既然有人说云南人不能吃辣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呢我要去做一个街头吃辣挑战，随机寻找陌生人让他参与我的挑战，吃辣条卷辣椒，如果能够挑战成功的我就会给他送一个红包。让我看一下谁是幸运观众。哎，前面有个帅哥。帅哥你好。你好，你敢参加一下我们这个吃辣的挑战吗？这个是一个蘑菇辣的辣条，大辣片。我们的挑战是你用一张这个大辣片裹着这三个任意一个辣椒，然后如果能吃下去的话就会给你一个红包。这个是100，这个是300，红色这个是500，就选这个100块的吗？好吃吗？好吃吗？那这个选择谁？另外一个选。哇，好厉害。那你要不要再尝试一下？再送你一个油甘茶，就是比较解腻解辣的，你以后吃火锅的时候也可以喝这个。然后你挑战成功了，把我的手机给我，给他转。我收到了。哎，为什么没有回应？哎，帅哥，帅哥，走，帅哥，怎么了？你敢参与我们的一个挑战吗？什么挑战？吃辣椒。吃哪个？你自己选嘛，就是一个辣片，随便选一款辣椒。死了都死了，没关系的。可以，这个是500，这个是500吗？你这就吃完吗？吃完啊。不辣吗？很辣。不，但是你没有表情哎，我这个闻起来都很辣哎。很辣，这个怎么可能会不辣？他吃的是最辣的那一个。你要喝水吗？来，给他喝个饮料，比较解辣解腻。好喝吗？还没喝呢。这个是桂圆铺的绿豆柠茶，是不是瞬间感觉就不辣了？不辣了。那你要不要整？真的假的？我有一个吃辣的挑战，你敢不敢接受？我刚刚说麻烦皮瘦一点哈，谢谢。真的要卷辣椒吃啊？对，你选一款嘛。我选这个了。选这个啊？这么没有挑战性了。那就选这个了。真的假的？我试一下好吧。你是重庆人啊？我是云南的。啊，你云南的不能吃辣的。啊，完了，云南的不能吃。来，我跟你一起吃。既然有人说云南人不能吃辣，来帮我端一下盘子，吸起了我的那个。我陪你干了，你包的是这个是不是？哎，对。来嘛，来都来。干一个哈。哎，来干来。先时尚，时尚最时尚。结果，那我行，看谁先吃完，可以吧？可以了。好辣，我的天哪！我吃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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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吃完了。我不觉得辣，你觉得辣吗？辣，有点辣，有点辣，快点拿水来。哎，我不喝。摆了我一道，还辣吗？不辣了。再送你两个饮料，这个你吃到油腻的东西的时候可以喝。哦，谢谢，给我5天时间，瘦个100斤。好。今天刚才采访了好几位观众，都比较腼腆，以后我在路上遇到你们做采访的时候，你要积极一点哦。